那讲到粉油，真侪人拢会想到即位粉油大公李宗灿。伊连续三年得到云林区议会粉油比赛的冠军，采用共生观念来饲粉油，用是池内有放粉油、草鸡甲沙白鸡，成为一个生态池。最近因为疫情的关系，真侪人拢唔敢出门，因此粉油栽培的业绩是成长两成至三成。李宗灿采用低温冷冻活体真空包装，做过进前一再检查，确保粉油的新鲜度。最近因为疫情关系，让真侪人唔敢出门，不过透过网络来买物件的生意却愈来愈好。大西粉油大公李宗灿，伊所提供粉油栽培服务，最近就因为疫情爆发。业绩颠倒是成长两成到三成，因为宅配是未来市场的需求啊，不用出门就可以拿到东西啊。你的业绩成长了二至三成嘛、啊。这一次的疫情，大家都不出门去吃饭，都在家里自己煮，所以基本上宅配的市场会比较上升。第一点，它不用屠杀，保存期限久，而且它吃起来跟它的味道跟别人的不一样，它吃得到海味，这是台西的文蛤。它的养殖盐度刚好适合人的口感。李宗灿的粉油是采用活体真空包装，粉油伫个真空的状态，会使防止微量元素，让粉油更加好吃。而且收起来粉油拢会新鲜、大细粒，将无合格的粉油拣出来，包装了后送入去冷藏，来保持产品的品质。其实我的文蛤都是活体包装，它可以保存15天，用黑猫冷藏寄送，冷藏2至5度。打真空起来的时候，第一点它的水分不会被冰箱抽掉，第二点它的里面无氧生活的状态下，它会分泌一些让文蛤更好吃的微量元素出来。李宗灿在养殖方面有功夫，采用益生菌，完全无用药剂，也申请了真侪种食品安全的认证。未来伊打算用加工的方式来让粉油保存的时间变长，将粉油推广给更加侪人知影。因为我的文蛤去年有去参加云林良品比。那个云林伴手礼比赛，今年会以加工品下去参展，产销履历 SGS 产品溯源，云林县金标章，还有双莓被麻痹性病毒，产学合作的时候，我们是用益生菌下去养，我这次纯粹都放益生菌而已，还有石灰粉，从来不下饲料的，只下液态肥，现在所谓共生就是弱肉强食的生态方式嘛，有虾子，有石斑，有。石目鱼、黄鳍鲷、黑鲷也有虾子，所以它是一个共生池、啊。大西乡的粉油产量是占全台湾六成，但是真侪人拢唔知影大西粉油品质真好。即届防疫期间，栽培销售业绩成长，嘛有更加侪人食到这大西的特产。记者丁贵厨采访报道。